小雪啊，不是叔叔们为难你，豪景阁那个楼盘现在已经停工好几个月了，你到底有什么方案来救那个楼盘呢？你总得给大家伙一个交代吧。最近我一直在筹备资金，有一部分资金已经到账了，但是还没来得及投到工程里。风度影视的收购计划又提上了日程，只能把这笔钱先用在风度上。哼，拆东墙补西墙，这不是败家子儿是什么？您真是站着说话不腰疼啊！房地产这几年多难熬，不光是我们豪景阁一个，那市里这么多楼盘都不好卖，我们也是在死撑，东家借西家求。好不容易到手一点钱，想着马上复工，没想到你们又打算收购风度影视。买什么不需要花钱，还是我们家穆总大度，以集团利益为重，白担的这个骂名。小雪，前几年不是投资了恩义公司吗？我看恩义这几年做得还不错，股权变更后，公欧和穆总应该是最大的股东了。如果卖掉恩义的股份，还是可以救豪景阁的。各位请稍安勿躁，现在穆氏当家的人是我。哎，我刚在门口大概听了一些，诸位都是为了穆氏的将来考虑，我很感激，尤其是几位叔叔还有姐。穆氏是大家一手办起来的，可能我现在的权位还不够高，不过我可以保证穆氏在我的手里不会出什么问题。你给个痛快话，你是怎么想的？光说不练那可不是真本事。穆氏的将来是要有更多层面的发展，我们赖以起家的房地产现在的确是不太好做了，但也并不是完全没有利润可言。姐这几年也是在谋求转型，但是转型也并不是一朝一夕可以完成的，所以我们也要允许有试错的可能性。只要我们计算好试错的成本，那么穆氏就不会有任何的危险。也有可能是我新官上任的原因，穆氏管理层上下也还需要更多的磨合。不过我相信在诸位的帮助下，无论是我还是穆氏都会有一个更加稳定和更加向上的发展过程。那至于在这个过程中什么时候引入其他方向的发展，我相信到那个时候自然会更加的明确，并不需要我们今天坐在这里争执。穆氏集团交给穆千初我十分放心呐，大家要给年轻人机会啊，让我儿子练练拳脚。今天已经很晚了，散会了啊。哎呀，老穆啊，虎父无犬子啊。你私底下跟几位叔叔再沟通一下，不要让他们心里有芥蒂，毕竟都是当初一起创业的老人嘛。姐也是拨动资金的事情怎么也不跟我说一声。其实这件事情您姐应该为明天打算了很久了。行了，我知道了，你先回去吧。还在这里等我？我不想你一个人这么晚了还要自己回家。怎么了？
公司有事儿啊？还好吧，没什么大事。有没有事儿我才不在意呢，我在意的是你要好好照顾自己。放心吧。走吧，穆总。秘书，李明这位进去多久了？33分。那进去后，工总都会问些什么问题啊？都是一些关于业务方面的小问题，各位不用担心。二位可以进去了。我先上个厕所。李部长，听说我们的新总裁上任三把火，把大家烧得寸草不生了。我算是看到这个公公了，他是有本事，但是脾气太大了，手机壳料有纰漏，这是很正常的。哪个消费者会没事反复摔自己的手机玩？他就抓住这个不放了，把参与研发的工程师都折腾得快要崩溃了。我走之前不都还好好的吗？这么快就翻脸了？你也做好心理准备吧，咱们这个新总裁可难伺候了，战火就要烧到你的部门了。哎，还以为公公上任我能出来躲一躲清静清静，看来是不可能了。我们能依靠的五栋家栋都已经彻底凉了，公公可不像表面那样是个软包子，他很狡猾的，你要小心。我倒还好，我们部门的王老爷子对他意见好像很大，估计老爷子迟早会爆发。米秘书，王先生来了。王先生，小老板在里面等您。小老板，王先生到了。那进来。王师傅，请坐吧。不必了，龚总要给老头子下马威，老头子还是站着听龚总教训吧。好，那我们就开门见山吧，我们来说说二代手机壳料的问题。你不是已经问过我这属下了吗？我没什么可说的。我还是想当面的请教您，毕竟您是材料方面的专家，有些专业性的问题我想听听您的意见。我能有什么意见？这么多年我在 NE 一直负责壳料技术，无非是一次测试壳料选材不过关的问题，下次重新选择就是了，有什么好说的？你把我部下的人挨个都骂了一通，现在又叫我来问相同的问题，你是在审讯吗？王师傅，您不要对我产生这么大的敌意，我是真心的想和您好好的沟通，毕竟这次出的问题实在是太大了。普通壳料呢，会有10到20次测试，按照 NE 的标准，至少得测试100次，出现不合格也是正常的嘛。如果一下子就通过了，那还有测试的意义吗？最近怎么没看你那个编辑啊？就是那个长得像小丸子那个。啊，你说小丸子啊？他最近帮我跑出版社，特别辛苦，我都跟他电话联系。哦，这样啊。问丸子啊？哦，你们俩是没有？肯定有问题。我没有否认壳料测试的意义，只是你们的团队这次做事太草率、太业余了。我需要你当面给我一个解释，否则我会严重怀疑你团队做事的水平。小子，你给我听好了，我在手机这种通讯工具刚出现的时候就开始做材料研究了，干到现在还没人质疑过我的专业水平。当年龚宇挖我到 NE， 对我都是恭恭敬敬的。你身后的初代模型也是我带着团队一块研发的，你一个小孩子有什么资格对我和我的团队指手画脚？我不管你算美超元老，现在我是 NE 的总裁，
把你们的科料方案拿回去重做，不然你和你的团队都给我滚蛋！走就走！我告诉你，别以为你会搞什么系统开发就了不起，在材料研究、公司管理上，你还是个白痴。还有，功于在世，你靠哥哥；哥哥不在，你就靠父亲，算什么本事？别以为大家叫你一声龚总就得意了，跟龚玉的为人处事相比，你连他一个手指头都比不上。呸！王先生，说了，没敲门，谁让你们进来的？出去！孙子。出去！五千万一次，五千万两次，五千万三次，成交！让开！你不要命了！你要再砸我身上的，你别砸脸不行。这可是国家的话，你偏要给我！冷静了，小老板，房师傅那么大岁数了，您别跟他置气啊。您要不先放下他？你放下吧。这是你让我做的芒果布丁，那个清热解火，还甜，而且做了三天才做好的。啊，就是，口感短短的。那我给你放这儿了，关注健康，小姐。你俩过来。米生，他叫你。叫你呢。他说了，米生过来。小念，过来。叫你呢。你们看看，没勺子，我怎么吃啊？哦。马上有。最近在测试二代手机壳的材料，手机马上发售了，订单都出去了，结果测试结果非常不理想，小老板很不满意，正挨个追责呢。怪不得他最近神出鬼没的。不光小老板啊，其他人也熬，整个公司都在熬。我听胡小姐说呀，好多员工受不了小老板的铁腕政策，正打算辞职呢。哦，也是啊，如果我是员工，有这么完美主义的偏执狂老板，我也崩溃不干了。我是担心啊，小老板现在把这些技术骨干惹毛了，以后再想找人干活就没那么容易了。也是啊，你知道现在业界都怎么形容我们小老板吗？我知道，变态、冷酷、无情、脾气不好、凶巴巴、偏执。哪有那么夸张？我自己加的。放在他伸手能拿到的地方，看来对公欧很珍贵啊。公司的内部情况我也不是很了解，但现在是敏感时期，你得小心点。没事的，我会打探清楚情况的。要不还是算了吧。OK 的，
好，你好，请问你找谁？我是你们龚总的厨师，他说天气有点热，让我给大家送点自制的芒果布丁，请问茶水间在哪儿？龚总让你给我们送芒果布丁？谢谢。怎么样，好吃吗？好吃，好吃，好吃。看你这么年轻，真的是龚总的厨师啊？哎，龚总在家什么呀？也那么恐怖吗？石小姐，龚总怎么会突然让你送芒果布丁过来啊？可能是他吃过一次，觉得还不错，而且今天天气太热了，就让我多做了一些给大家尝尝。什么天热啊，这不都是忙的吗？你看这熬夜熬的，哎，如果只是工作量大也就算了，龚总现在动不动的就发脾气，真的好恐怖啊。龚总最近火气是大了点，他在家也这样。是吗？龚总在家里心情也不好。哎，他在家呀总骂我们，还摔东西。我就说嘛，龚总不是针对你的。就是别难过。N1 刚成立的时候我就在了，也算是个老人了，没想到还会因为收拾会议室被骂，更别说设计部的元老王汝森师傅了，这几天也嚷嚷着受不了龚总的气，要回家养老。啊，真的假的？哎，怎么样，是不是怨念很重啊？没想到连初代的设计师都想辞职，我觉得咱们想修好这个有点难了。哎呀，这回小老板又要熬夜找人事部谈话，又有东西要碎一地了，所以不知道他们还能不能帮咱修了，去试试吧。但是石小姐，你可千万得小心，最近小老板的心情差到爆表了，千万不要越修越糟，不然咱俩都完蛋。那总得试试啊，要不然你说这多可惜呀。对，小辫子掉下来吧，不然掉下来辞职。要辞职可以，也得一个一个来吧。才一个一个来，你们说咱们一个一个来，门口一起来吧。几位师傅，你们能不能帮我一个忙？帮什么忙？门口门口门口，谁来吧。啊，不然再说好辞职行吧。对，几位这么急着要辞职，难道答应我要做的模型都不管啦？哎，小念，你也在这儿。姑姑竟然放你出来。几位可是答应过我要做出最完美的二代机模型，我等了这么久都没有消息，没办法这才找上门来。怎么，姑姑欺负你们啦？你们跟我说，我帮你们去训他。青瓷小姐，这里的事按说跟您没关系，可既然您来了，我们也不希望您认为我们是失信于人，可龚总他实在太无理了，我们都是人呐，不是机器，就算是机器也有停机加油的时间啊。就是啊，我们这些人已经很用心的在工作了，可真扛不住龚总的各种要求。得嘞，算我们无能，您呐也不用替龚总解释，我们不是一条路上的人。我没有要替他解释，他有时候确实很无理，很霸道，很不可理喻，对吧？嗯。但是几位，这个项目是大家从一开始一直做到现在的，难道你们对恩义自己产出的手机没有感情吗？这些产品不仅仅是大家的作品，更是心血啊，对不对？是，青瓷小姐，您和两位老总是朋友，可以理解他们的想法，可以进行交流，我们不行啊，我们实在是伺候不了了。哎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我是公欧的私人秘书，他派我来的，他说你们有任何要求都可以跟我说。你们是有要求的吧？嗯，小念，他们的要求公欧不一定会答应的。那我总得试试，要不然他们就都走了。石小姐，要不算了吧。我试试吧，没关系啊，我会搞定的。
几位可不可以给我五分钟？就五分钟，我来解释给大家。那边请。各位老师傅们，你们已经在 NE 干了这么多年，都对 NE 也有感情了，现在为什么要说走就走呢？我们没时间听你说这些。你一个小丫头，真当自己是什么人呢？大不了我现在带大家一起去找龚总辞职。哎，别。对，我们在 NE 干了这么多年，还头一次挨上司骂。就算以前龚局在的时候，那对我们也是很客气、很尊敬的嘛。就是。我想，是不是王如森王师傅在见完龚总之后，回来跟大家反映说他是一个不听长辈劝告、乱发脾气、乱摔东西的混账小子？哎，小姑娘，话可不能乱说。哎，青丝姐，我知道他们为什么一提到龚欧就这么生气的原因了。为什么？你确定这个方法可行吗？解铃还需系铃人，死马全当活马医，也只能试试了。不过你得帮我配合我，拜托了。穆总，池迪小姐来了，已经在里面坐着了，我怎么拦都拦不住。知道了。学姐，我等您的那份风度报告可是等了很久呢。想来您是个人多忘事儿，我也只好又上门亲自跟你要一次了。那我要是不给呢？前几天的那次会，想必学姐也记忆犹新吧。现在目视倚仗的还不是千初？我跟千初呢，也是为了姐姐好，想帮姐姐分担一下。姐姐要是不领情的话，只能要叔叔亲自来跟你要了。何必惊动爸爸，我给你就是了。不打开看看吗？这是什么呀？千初没动手术的时候，我就觉得你可疑。果然，你的底细经不起查。你的姐姐可以吃哑巴亏，可是我就难说了。这代表不了什么，这是石小念乱画的，解释不了任何问题。是吗？那就把千初和你姐姐都叫过来，一起欣赏一下这本漫画手稿。或许你姐姐会有新的说法，或许千初也会想起更多的事情。姐，我知道这件事情我做错了，但是我爱千初，我对千初的爱不比石小念少。你要怎样才能不告诉千初？想要瞒住千初倒是不难，只要你表现好，一切都好说。着急了。
没有解决不了的事情。那没什么事儿，我先出去了。小老板，爆炸了！王老师傅说要把整个设计团队带走，气得爆炸了。没事没事，我可以。我做了你爱吃的蛋炒饭，要不要吃点儿？我刚做好的，还热乎呢。你一天都没出书房了。那你多少吃点吧。我有说不要吃吗？可是你不能一天不吃饭呀，我是为了你好。你还是多少吃点吧，如果不够的话，我再给你做。阿姨，我带了点补品给您和王师傅。啊，谢谢。哎，要喝点什么？都行，茶就行。哎，那你坐。好，我去泡。嗯。听说最近王师傅身体不太好，我们公屋总裁呢特别担心他，因为呢王师傅是我们恩义的技术总监，所以我们大家都特别关心他的健康。这次呢我们总裁也是特地派我来看他的。他呢实际没什么大毛病，他就是心病。你说他上了年纪吧，脾气还大，他自己气自己。姑娘，你千万别搭理他。阿姨，您应该也知道王师傅呢在我们公司算是前辈，那我们公屋总裁他处事方式还有他的脾气就那样，大家也都习惯了。我们大家也都知道王老先生呢因为这个受了不少的委屈，但是其实您想，我们恩义能有这么好的口碑，不就也是因为我们公屋他的这个吹毛求疵的这个毛病吗？可不是嘛，我看呢那就是老王不对。其实说起来啊，公欧他本来可以不用来出任这个总裁的，他爸爸呢本来是希望他去英国发展的，但是他又舍不得他跟哥哥一起辛辛苦苦打拼下来的江山，尤其是舍不得这些跟他曾经一起创业的伙伴们。他如果扔下大家就出国了，那公司这么多员工都得重新找工作，很多人都有家有儿女的，所以呢他也是担了特别大的压力才出任这个总裁的。阿姨，您可能不知道，我们恩义的前总裁龚玉是我们龚欧的哥哥。那龚玉呢，在我们恩义上上下下人的心目当中，就是一个特别有担当、特别有爱心的人。我们大家也都特别感恩他的照顾。但是，他现在不在了。那能不能就希望，老先生就当帮龚玉一个忙，也帮帮龚欧照顾他一下。其实。你看，我知道老先生他为什么生气，他不就是觉得公欧对他态度不好，而且对大家都太严格了吗？但其实这也是一个优点呀，这说明公欧这个人他对人对事都很认真负责，从来不会弄虚作假，那我们大家跟着他也都很值得很放心，对不对？我这次来之前公欧也跟我说，如果老先生还是生他的气的话，他就准备亲自来负荆请罪，直到老先生气消了为止。那阿姨，我今天就不打扰您了，公司还有事儿，我先走了，改天再来看你做王师傅。我感冒好了，明天就可以回去上班。你告诉公公，我不跟他毛头小子计较。王师傅，什么都别说了。
怎么样啊，秦姐？按照你的计划，我已经顺利搞定了王老师傅。这么厉害？你那边呢？进展怎么样？哎呀，我这边不太顺利。公欧他就是一头倔驴，我顺着驴不行，逆着驴不行，这急死我了，怎么办呀？小念啊，也就你敢把高高在上的公欧比作毛驴。不过呢，我有个小建议，你要是想让毛驴顺着你的心意，可以试试在他的面前放一个拴了绳子的胡萝卜。胡萝卜什么意思啊？自己好好想想吧。我很看好你啊，石小念，你对付公欧绝对没问题。哦，那好吧，拜拜。顺着驴也不行，那我到底该拿你怎么办呀？就是我命里的大魔头，我上辈子是不是不小心入侵了银河系，这辈子才遇见了你呀？拴着绳子的胡萝卜，晴子姐，你说的这是什么呀？我真的不明白是什么意思。像了，石小念，你发微信让我下楼，什么事啊？我给你看个东西，长得像你。石小念，拿过来。哎呦，你是哪熊猫？要教训你！你是熬夜神，熊猫侠，熬夜神。你给我站住！石小念，你给我站住！别过来！你别过来啊！就站在那儿。我告诉你，我忍耐是有限度的。你就站在那儿，我就说话。想说，公，我知道你想证明自己，想把恩义打造好，可是你总是用发脾气的方式解决问题，那样问题只会越来越严重。你懂什么？我是不懂，可是我知道你不是一个不负责任的总裁，要不然你就大可以把恩义卖掉，那干嘛劳心劳力的去学习管理呀？而且，我觉得你对恩义的感情和期待，这不是你一个人的事儿，你应该让跟你有关的人，你的家人、你的朋友、你的下属、你的同事都知道，你应该让他们都了解你的心意才行。就像我吧，我是一个漫画家，跟你完全是两个领域。虽然我这辈子可能会一直做一个名不经经传的小小漫画作者，但是漫画就是我的表达，它可以表达我开心不开心的事情。有的时候漫画比我自己更能了解我自己。你到底想说什么？你是不是蠢呢？被我传染了。我想说，你要学会交流，让大家知道你是怎么想的，让你的员工们都了解明白你的想法，而不是埋头苦干。我哥在的时候，很多他能轻易搞定的事情，到我这里就变得处处都是困难。新官上任嘛，可以慢慢适应，慢慢学。什么事？他答应了。好，我知道了。刚刚王若森答应回来工作了。这不是你的鬼主意吧，石小念？不然青子也不会背着我去找别人。啊！石小念，你跟我身边的人联系倒挺多的。还有一个要求，你作为老板，看在你的员工最近工作这么累、加班这么多的情况下，能不能给大家放一个假，就全当你体恤下属了，行吗？我不同意。恩义是我的，我说了算。你这人怎么阴晴不定的？反正我不管，我就现在就去跟王秘书说，我就跟他们说，你给他们放个假。你凭什么觉得你可以随随便便插手别人的公司，我还要听你的？
大家不是公司的机器，都需要缓冲和理解。好啊，我可以听你的，不过我也有一个条件。你说。我最近加班啊，也挺累的，我可以给他们放放假，不过你呢，要出去陪我散散心，就像你刚刚说的，需要缓冲和理解。没关系，我同意，全当奉陪。你最近也挺闷的，我们现在就去缓冲和理解。就请你带走我的心，甜美柔软的幻想，孤单疲惫都已融化在你微笑的脸庞，曾辗转难眠的长夜，领悟未来的图画，绘本里是我们的梦想，你是我的。设计岗下个星期就离职了啊，是这样，要不先这样。好。好。哎，你看这个。这个问题可是没有办法解决。想不到哈，你小姑娘说话还真管用。是。龚总不但给了假，还给咱们包了机票和酒店，让咱们海外旅游去。是啊，看来这龚总和他的关系。两位师傅，既然你们的要求已经得到了满足，那可不可以帮我一个小忙？这是 NE 初代模型机，听说当年是你们几位设计的。这个模型你是哪里来的？在公欧的书房，不小心摔坏了，但是这个对他来说很重要，可不可以麻烦你们帮我修好它？想要修复这个 NE 初代模型机，恐怕只有王汝森老师傅有这个技术啊。我做的东西我自己来修，谁让公公那小子会做人呢，专门派了胡小姐上门请罪，还出钱让我家老太婆出国旅游，就当是还公公那小子一个人情吧。太好了，谢谢师傅。谢谢几位师傅。石小姐，你到底答应了小老板什么请罪？我怎么觉得他今天整个人神经兮兮，一会儿要准备护照，一会儿又让我帮他收拾行李。我答应他了一个忍辱负重的要求。哦，你俩进度这么快吗？不是你想的吗？开个玩笑嘛，我先去拿车啊，你俩门口等我。看来公欧真的很在乎你，他今天答应你的这件事儿，就连我都完全没想到。小念，你真的很厉害。没有啊，我跟他其实真的什么都没有，我们没什么关系。倒是你，最近公司好像都在八卦你们俩。你真的误会了，我跟公欧才是什么关系都没有，我心里的人是公玉。我喜欢的是他，现在他人都已经走了，我也只能勉为其难帮帮他弟弟，免得公司被这个偏执狂带垮了。不过现在看来，他似乎有了更好的帮手。我啊，小念，公寓就交给你了，他从小就是这个样子，公寓走了之后越来越严重了，我跟公寓之间这个嫂子当不成，至少也算半个姐姐吧，我可不希望她就这么自己跑偏了。可是，我还是……别可是了，走吧。